好端端行驶在马路上，行进路口才刚右转弯，竟多了一个人影，放慢动作来看，公车转弯瞬间，车体左侧安全门突然崩开，一名男子当场惨遭抛飞，险象环生。惊悚车祸，所有乘客全都吓坏了，因为原本跟他们搭乘同一辆客运的乘客，直接从车里滚出来，在地上翻了好几圈，车轮还差一点碾过他的身体。他们同学都围在一起啊，那个高中司机也过来关心啊。 就人员赶到现场，受伤的十七岁高中生全身多处擦伤，头部感觉晕眩，一旁同学围着他非常焦急。好在经过检查，没有大碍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他就转弯，结果安全门撞开，然后就出来。直头这样晕，然后当下其实站不太起来。一号中午新北市板桥台北客运二六四路线公车，紧急逃生门突然故障，开启瞬间，竟把乘客甩了出去。原来这批福田车款安全门密合度不高，加上转弯时离心力，才会酿成意外。发现是原厂的这个开关安全门的开关哦，设计不良。那我们将该批二十六部车哦，在今天哦全部陆续召回哈，整修。 客运公司强调，安全门之前都没问题，未来也会要求司机再三检查。但这一起公车惊魂，还是让这名遭甩飞、差点命丧轮下的高中生心有余悸。记者新北市综合报道。